来到自由路旁边的传统市场呢，有一家网友激推的什锦面，我上网调查了一下，发现它跟我爱吃的米干很雷同爱米干成吃的我一定要来好好的会这家店啊！而且听说这家是新竹的隐藏版美食，跟你讲晚来也真的会吃不到哦，赶快去会老板。老板，你好，老板，你有听过米干吗？哦，有。你有听过啊？你知道我问桃园以外的人，超少人听过的耶。对啊。所以你们家是不是有人说跟米干其实蛮雷同的？看起来。哦，对啊，因为新竹的板条其实也类似。对，你们家呀，我发现有加入一些比较特殊的一些馅料，比如说像是馄饨，对，还有鱼羹。对，虽然什锦面什么都有，可是加这个还蛮特殊的耶。以前传统就是都是分开的。对。有人觉得想要丰富一点，吃得饱一点，想要不一样一点，所以他们就想说，那可不可以来一碗就是什么都有？还有那个小菜是不是有很特别的？哦，对啊，像我们比较独家的就是脆管。那既然这样子，老板，我今天我的要吃的、要喝的全部都给你处理，我在里面就是好好的品尝你的手艺。好，谢谢。走进新竹自由路的巷子里，会发现有一间隐藏在果菜市场里，总是在排队的面店。而这间面店的招牌就是这碗料多味美、汤头清甜、CP 值超高的招牌什锦面哦。到底为什么这么多人在排队呢？就跟着绝对味蕾小姐姐一起来一探究竟吧。这碗很大碗，而且它才多少钱？它才70元而已。我刚刚看它的菜单啊，它几乎都是5、6、70左右的，然后小菜大概是35左右，就是超级实惠的耶。什锦面呢，为什么会叫什锦面？其实就是源自于日本。它就会在里面加入一些猪肉啊，还有一些鱼贝类以及蔬菜，所以才叫做什锦面。它之前是叫杂烩面，但杂烩面的名字非常的不好听，所以呢后来才改成叫什锦面。然后在日本也会叫强棒面，就是听起来有没有吃了感觉会非常有 power， 有没有？好哦，那我先来吃，先喝它的汤头。它的汤头是比较清的那种，就是加了一些调味，然后加了胡椒，我个人觉得偏重一点点，但它汤底的口味算偏重，看起来清，它不是那种浓郁型的，它是清汤但口味偏重型的。我们吃传统的面，因为来一家店还是从它最基本的开始吃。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或是想吃的话，你们也可以依照自己的喜好、自己喜欢的面体，然后去选择。这是阳春面。那阳春面是属于比较扁形的，比较没那么厚，然后它比较软一点点，对。但是我个人觉得阳春面是比较好咀嚼的面。我说真的，我们今天虽然只有介绍一碗面，但是里面有6种料，我等于是在介绍6样菜的意思。料太多了吧，好不好？它的肉片很大，然后有一定的厚度。它的肉呢，外面比较嫩，它感觉应该有沾一点像那种芡一点点，我觉得有点芡，所以外面比较滑嫩，然后里面也可以吃得到肉的口感，然后还有猪肝，大猪肝，这个厚薄度我觉得很棒，就是一口一口，然后又脆脆的，然后里面还吃得到猪肝那种嫩嫩的感觉，我喜欢这个厚薄度，它的猪肝也好吃。然后就接下来就是跟米干不同的就是馄饨啦，它的馄饨是认真的馄饨，而且包得很好，它的那个裙摆都没有散掉。它馄饨本身是有调味过的，然后我觉得它调的味道的比重的话，算是蛮有味道的馄饨，所以它馄饨是可以单吃的，或是你可能点一碗馄饨清汤的话，我觉得它都很好吃。由于这碗什锦面配料真的太多，竹凡不及被宰，只好由我继续补充说明啦。除了小姐姐刚刚说的那些，还有这个一咬下去满满鲜味的鱼羹，以及一整颗半熟蛋包，跟撒好撒满的榨菜。一碗什锦面竟然有6种配料，几乎所有的营养都包含在这碗面里了。这炸裂般的 CP 值，怪不得整家店门庭若市，人客都没有停过啊！
有名的脆管。很多人会以为脆管是气管，但不是，它是心脏旁边的那个像心血管一样的脆管。哦，好脆哦！它的脆是弹脆，它不是只有单纯的脆而已。它是你咬下去之后，它会有点微反弹的那种弹脆感。哎，其实我好像没有吃过几次脆管，因为脆管算是一个比较少见的一个小菜，所以它卤的也很入味。它就是整个卤过，然后你不沾酱的话，你直接吃，然后就很像我们一般吃到卤菜那种感觉。它卤的又很入味，脆管好吃哎。这乳脆管其实是猪的内动脉血管，大多是由弹性纤维与少量胶原纤维所组成的，因此相当富有弹性与韧性，吃起来口感较爽脆。一般常用汆烫或卤制来处理，让口感更具有层次感哦。而除了乳脆管之外，还有这个卤大肠，也是店内的人气必点啊。处理的相当干净无腥味的大肠，卤过后色泽鲜艳，味道浓郁，放入口中放肆的咀嚼，口感咸香不硬，有嚼劲。看来这卤大肠的高人气不是没有原因的呢。